牛尾巴来了！大家好，我是山村神说日本巴，买了条粗壮的黄牛尾巴，它还是个大波浪。我们今天做干锅牛尾巴，开整，滚烫的开水浇上，牛毛刮掉，大波浪给它揪下来。毛拔掉，还有些残毛给它烧干净，来刮拭一下。焯水，放上葱姜，来点白酒，把浮沫撇掉。水焯好了，捞出来。锅中倒油，牛尾巴扎一下，均匀的给它上色了，牛尾巴倒短一点，锅里来点油，炒个糖色，小火炒糖色，炒成枣红色，抹大量黑羊，倒入牛尾巴，快速给牛尾巴翻炒上色，倒入开水，放入桂皮、八角、小茴香、炒过麻椒、辣椒，沾点生抽、蚝油、羊。火加起来炖牛尾，牛尾巴炖烂了，出锅，热锅淋油，下蒜粒爆香，花椒干辣椒，来一碗干锅酱，炒香，再入牛尾巴，快速煸炒，青红椒，蒜苗，炒烂，出锅，来来来来，朋友们，吃的干锅牛尾巴，哎呀，那这牛尾巴肉多，牛尾巴没有骨头啊，一点点，冒油了。这东西连吃带肉，太香了。是个皮鸭子，这个皮鸭子解腻。来，边吃边干，来，干起来。